不是我说你，你知道为什么找不着媳妇儿吗？就是因为你这张破嘴，一张比毛黄还臭的嘴。吃饭了，吃饭。来来来，别少话，该我喝了。别喝了，一女的喝那么多酒干嘛呀？三从四德，哪条也不让女的喝酒。你说说你，吴远博，你说你干了多少坏事？但是跟着许德茂啊，人品呐、啊，人品懂吗？你是跟着许德茂把人品学坏了，你懂吗？啊！不许用手指你的女人。哎。这也不是我的女人呢，这个谁你女人啊？放你奶奶那个屁！糊涂了吧，奶奶，您就是我奶奶，那不是放您的屁吗？那不是？哎呦，你妈叫我奶奶，我是你太太，一边呆去！我呀，坐在这儿看了你俩半天了，我也没言语。我怎么看呢？你们俩都是夫妻相。嗯，太太，您别逗了，就他勾琴鞋我都不要。这回该我吐了。我跟你说，这别人穿剩的衣裳，这不能要这个。好家伙，我让你说我让你说我。哎，别动手。我让你，我让你说我穿着你。浪费是极大的犯罪。让你犯罪。还手了啊。夫妻。来劲，来劲了。这就是夫妻。来劲了。打打。